太上感应篇明一章第一。太上曰：祸福无门，为人自照，善恶之报如影随形。是锦章第二。是以天地有思过之神，依人所犯轻重，以夺人算。算减则贫耗，多逢忧患，人皆恶之，行祸随之，吉庆避之，恶心灾之，算尽则死。鉴察章第三。又有三台北斗神君，在人头上，路人罪恶，夺其计算。又有三尸神，在人身中，每到更生日，折上一天槽，言人罪过。月会之日，造神亦然。凡人有过，大则夺计，小则夺算。其过大小，有数百事，欲求长生者，先须避之。积善章第四。是道则进，非道则退。不履邪径，不欺暗室，积德累功，慈心于物，忠孝有悌，正己化人，金孤恤寡，敬老怀幼，昆虫草木，犹不可伤也。以悯人之凶，乐人之善，济人之急，救人之危。见人之德如己之德，见人之失如己之失。不彰人短，不炫己长，恶恶扬善，推多取少。受辱不怨，受宠若惊，施恩不求报，与人不追悔。善报章第五。所谓善人，人皆敬之，天道佑之，福禄随之，众邪远之，神灵畏之，所作必成，神仙可祭。欲求天仙者，当立一千三百善；欲求得仙者，当立三百善。诸恶章第六。既或非义而动，非礼而行，以恶未能，忍作残害，因贼良善，暗侮君亲，慢其先生，叛其所事，狂诛无实，谤诛同学，虚诬诈伪，勾结宗亲，刚强不仁，狠戾自用，是非不当，向背乖疑，月下取功，产上息止，受恩不敢，念怨不休，轻蔑天明，扰乱国政，赏及非义，刑及无辜，杀人取财，亲人取位，诸将入服，伐政排贤，凌孤逼寡，弃法受禄，以职为屈，以屈为职，入侵为众，见杀加入，知过不改，知善不畏，自罪以他，庸色方术，善谤圣贤，清灵道德，涉非逐走，八折经期，填血覆巢，伤胎破卵，怨人有失，毁人成功，为人自安，减人自益，以恶易好，以私废公，窃人之能，避人之善，行人之丑，结人之私，好人获财，离人骨肉，亲人所爱，助人为卑，惩治作威，辱人求胜，败人苗价，破人婚姻，继父而骄，继免无耻，任恩推过，嫁祸卖恶，孤买虚誉，包住显亲，错人所长，顾己所短，成威破邪，纵暴杀伤，无故减财，非礼烹宰，散气无故，劳扰众生，破人之家，取其财宝，掘水放火，以害民居，紊乱规模，以败其功，损人器物，以穷人用，见他显贵，怨他破散，见他美色，起心思之，负他获财，怨他生死，干求不遂，便生咒恨，见他失变，便说他过，见他体相不惧而笑之，见他才能可称而异之。埋骨厌人，
用药杀术，贿赂师父，抵触父兄，强取强求，掳掠致富，巧诈求签，赏罚不平，逸乐过节，苛月其下，恐吓于他，怨天尤人，喝风骂雨，斗和争讼，望逐朋党，用妻妾语，为父母训，的心忘故，口是心非，贪冒于财，欺罔其上，造作恶语，谗毁平人，毁人称职，骂神称正，气顺孝逆，背亲相疏，指天地以正彼怀，引神明而见伪事，失与后悔，假借不还，分外淫求，力上施舍，淫欲过度，心毒冒词，会时为人，左道过重，短尺狭度，轻称小声，以伪杂真，采取尖利，压良未见，漫莫于人，贪婪无厌，咒诅求职，嗜酒悖乱，骨肉纷争，男不忠良，女不柔顺，不合其事，不敬其夫，美好金花，常行妒忌，无形于妻子，失礼于舅姑，侵犯先灵，违逆上命，作为无义，怀邪外心，自咒咒他，偏增偏爱，越紧越躁，跳石跳人，损子堕胎，多行隐僻，会蜡歌舞，硕旦好怒，对北替拓极逆，对灶饮勇疾哭，又以灶火烧香，为柴作食，夜起裸露，八节行刑，拓流星，指红泥，折指三光，九世日月，春月寥烈，对北恶骂，无故杀龟打蛇。恶报章第七。如是等罪，司命随其轻重，夺其计算。算尽则死，死有余则，乃殃及子孙。又诸横取人才者，乃计其妻子家口以当之，见至死丧。若不死丧，则有水火盗贼，遗亡器物，疾病口舌诸事，以当妄取之职。又枉杀人者，是一刀兵而相杀也。取非义之财者，譬如漏釜救饥，鸩酒止渴，非不暂饱，死亦及之。只为章第八。夫心起于善，善虽未畏，而及神以随之；或心起于恶，恶虽未畏，而凶神以随之。悔过章第九。其有曾行恶事，后自改悔，诸恶莫作，众善奉行，久久必获吉庆，所谓转祸为福也。例行章第十。故及人与善，事善，行善，一日有三善，三年天必降之福。凶人与恶，事恶，行恶，一日有三恶，三年天必降之祸。胡不免而行之？陶渊明《圣经》经序第一。汉寿亭侯略节陶渊经，书于玉泉寺，夜梦与凡人。万经千典有，无经未举行。这耳传尘世，不可视为轻。太上老君三界灵，众圣五岳雷电神。五湖并四海，日月斗星辰，天下城隍听号令，万方土地各遵行，万圣朝真君奏议，普天之下尽颁行。于是救苦大仙、太上真君、太白金星，共同注解，复奏明章，行于四海。黄土巩固，万民永赖。元始第二。吾乃子为宫里诸医神，且管文昌五区星。只因张先吾主侠，敕令随吾未从神。检点少男与少女，或损因致绝子孙。
宋身催身即难产，内腰伤残斑痘疹。如有焚香拱送者，转或未详显圣灵。今有塑化无相者，策立张先持弹弓。见之战国清凌乱，命无灵凡救万民。玉皇赐我名和姓，子虚武转作忠臣。灵童解释诸侯难，绝却奸情并国心。楚无道，九荒淫，昭关过此难，吴越动刀兵。道无一生为孝子，数世作忠臣。敕令我管钱塘事，昼夜领朝行。汉室多奸党，改姓下凡臣。春秋丈夫制，生长解良臣。指官为我姓，下界又称臣。幼儿离乡，壮而出世。大丈夫以四海为家，何患乎吾无兄弟。入桃园，睹两人奇异，请问英雄何处。雄赳赳朗曰张飞，貌堂堂温言刘备。出身同的金逢主，须呆晚天河水来荡涤。臣呆蒙虎风云会，宰牛马，昭告天地，结义匡扶汉室。破黄金，诛董卓，吕布弼。结寨剿曹坚，转入空营内。燕吕散徐州，且扫无存地。简逐张辽谋，破壁云长义。将汉不将曹，忠臣不事耳。封汉寿亭侯，应吴汉重铸。三日华言，曹满美意。颜良文丑统兵围，敢对立功，可酬曹归计。封金却应三辞操，妾眷寻兄一点忠。千里寻兄添义气，五关斩将有威风。离合英雄乾坤内，相逢兄弟古城中。至上虽高无绝胜，运筹故时少经纶。三叶茅庐，卧龙宴起，大梦谁先觉，平生我自知。草堂春睡足，窗外日迟迟。未出茅庐，三分已定。孔明原是广惠星，即是前朝颜子陵。此生诸葛亮，在宋朱文公。轮回三世乡，永不下凡尘。鼎足三分闲的窄，江山惊唤许多人。大哥已在清虚府，关某今掌三天门。三弟四川为土谷，美其忠良护国心。在宋亦姓岳飞江，在唐改会曰张巡。轮回三转皆忠烈，上帝封为护国神。小可兵戈不诧辱，大难为邦在下城。天下城隍皆将相，正直为神古至今。为人忠孝感天地，岂在持斋佛显灵。饮食衣服修华美，随着随餐莫厌增。禽兽一切皆性命，无故自食改生灵。一切化身皆活命，何苦张弓补往寻。草木花果休折采，严冬零落发阳春。万物稀寒天地化，衣食生长与人灵。尔能遵守习万物，福有攸归或不亲。勿为善小而不作，勿为恶小而可行。天网恢恢分曲直，神灵赫赫定亏盈。孝悌忠信人之本，礼义廉耻人之根。耳能听无形善事，定有祥云足下腾。无受三天门掌握，万神启奏无先闻。善者记录加官爵，恶者遭殃绝子孙。
报应迟速时未到，昭彰早晚祸福临。修道天高无耳目，亏心暗室有游神。敬神如在须沉静，不可狂言泄圣明。力学第三。无素满春秋，又观孔孟，唯以孝弟为先，修身治国为本。异端风起，兵戈伤残民命，十余年甲不离身，刀无捷径。夜无稳睡三更，日不饱餐一顿，东战西征，百战而江山才定。白了须鬓新星，力倦马雷刀钝，费尽赤胆忠心，换得各封侯金印。到如今乱臣贼子，捕风捉影，奸贪谗佞，结党欺凉，言无一定，不思礼义廉耻，孝弟忠信，是美狐行，旅途侥幸。篡君位，戮忠臣，好获财，淫美色，杀人纵性，只顾爽心乐事，岂晓得后来报应。古今好事多磨，无勉强苟求捷径。如彩云流离，鲜花明月，人不知机，如钢刀快缺，妄动横行，造下了些冤孽，远则几年，近则数月，报应无差，法难漏泄。如人未遭逢，各有时节，当思守命由天，安平乐业，如百亿仓足成功，其物焉能精竭，草木不能培植，难长许多枝叶，五谷少用耕除，苗虽秀而不实。文臣时改寒窗，方朝精阙，武将百战临危，使得公侯并列。吾乃日月精中，乾坤大劫，天崩我崩，地裂我裂。道报第四。又奉上帝加御敕，掌握凡间善恶人。万国九州皆敬服，道无中亦独称尊。塑形画像乾坤内，如我英雄有几人。火龙烧赤兔，水兽炼青风，卧蚕眉八字，丹凤目双睛，五龙须百尾，一虎额摇身。金钟冲日月，意气贯乾坤。韬略其孙膑，计谋胜范增，须长亦更长，面赤心犹赤。英雄气盖世，竹残刀破壁，风库应悬梁，绝路辞不受。偃月刀，磨人快，叹兄弟不在，卧蚕眉，锁未开，恨江山几改。亘古功名难比膑，三天门下封元帅。稽首顿首，上帝敕令各部将帅。金篆下界，抄录讽诵如在，人能遵行，气御妖精，官居千载，能权一世，峥嵘三代。清晨法旨，汇集诸神施行。节训第五。者忠良，竭力匡衡，孝顺无改，廉洁不乱心田，节义临危不败。忠孝廉洁之章听解。君使臣以礼，臣事君以忠。日用朝廷禄，当思补报功，报国臣之本，习促将之宏，不恃文臣过，不灭武将功，记录文华殿，举何见章功，丹心如赤日，未必至三公。秦桧是魏犬，岳飞四帅中。魏人子，孝魏先，孝顺两字紧相连。勿使恼怒常使欢，暖衣饱食无饥寒。病医药，必自煎，急需常过现清钱。夜不解衣朝不食，时时刻刻在身边。耳能孝顺耳子孝，
点点滴滴看眼前。大顺孝，地位传，二十四孝及周全。在生父供奉，死后祭灵前。不孝子，惹灾迁，虎寒蛇咬病相缠。官刑牢狱遭充沛，水火之灾时可怜。或是悬梁刀毒死，不孝之人苦万千。速速改，莫迟延，世人孰无过，改之为圣贤。人无过，笃行权。廉身位，节身言，细检点，必宜贤。昔贤昔圣由天命，学理学师听自然。却周素隐山川，为人似玉无瑕殿，立志如同铁石坚。守己路，莫训偏，损人利己子孙冤。廉者不受皆来时，志士不引道之权。慈奉元献节，为金良正廉，坐怀不乱柳下惠，庇护无荣辱众廉。一时怎如草里美，瓜季何胜菜根甜。奉禄旨堪公礼仪，举家食费锦盘桓。百公台回施节物，满箱装果昧心前。施杖徒留谁不怕，劝尔抬头看上天。纵容男仆如狼虎，谋占君民的雨田。事败欲衰餐结告，把种平房冤报冤。富难穷极为倡导，恨杀当初恶要钱。人之节如竹又如月，广大与高明，圆融更清洁。一身直不弯，挺挺七霜雪。一径参天秀，五风弄明月。额阴气竹林，点点斑皆写。即如苏五丈，树有十二节。李陵屋其间，苏五进其列。众生始西域，三十六国阙。结一拳，神圣月，或掌天曹氏，或普成黄缺，或生公与侯，富贵千年也。乱臣并贼子，每把中两也。一见须欢喜，心口各相别。心藏丈八毛，一存三尺铁。舌下有龙泉，杀人不见血。贪酷客奸缠，自允儿孙绝。无畏吃长斋，无不信一说。地狱即城隍，三宝光日月。救济即难人，救世解冤结。此四节，忠孝廉洁，祥民圣阶。后列二十四节，擎天顶的蒙永神，捧日举月普照神，列肃张心明朗神，疑心换豆包亮神，腾云驾雾飞渡神，驱雷掣电威烈神，呼风唤雨扰攘神，坠漏雨霜普费心，飞沙走石结路神，翻江倒海与湖神，崩山颓岭铁甲神，洞水开冰结化心，焚炎烛火流光心，开花结果娇媚心，长河秀骨意会心，抽牙战夜发育心，枯木何则催结神，走兽飞禽捕捉心，鱼虾蟹鳖踊跃心，飞跳蛛虫缠扰心，作文至字文昌心，新兵布阵五驱心，考证岁时测运心，造作工艺巧作神。众星听令，各回本部，变化发生，稽首神明，无极众圣，不可思议功德。
经验第六，值年值月将，值日值时神，夜叉黑煞帅，日令皎洁兵，往来细鉴察，不得漏毫分。会同家宅鬼神者，令司命君，如有遣送男和女，速速报之闻。家宅公辞经，妖内化未成，传周奉辞经，风波即刻平，行人配辞经，路途保安宁，书生看辞经，不久不轻云，妇人送辞经，二女五难成。若为王化念，王化早超生，若为父母念，父母享霞龄，本香高诵念，其福即来临。日念三五遍，或诵百千声，人能超一诵，诸吉不相亲，诸神皆欢喜，宅舍并光明，或赐福与寿，或婴儿与孙，凶事化未及，福禄受众增。斗口天君，亲奉汉室汉寿亭侯，关圣大帝敕令。大帝曰：吾曾言，日在天上，心在人中，心者万事之根本，儒家五常，道士三宝，皆从心上生来。人莫大于忠孝，亦莫大于廉洁，二者五常之首。圣人参赞化育者，此而己；仙佛超神入化者，此而已。自有天地以来，这个无极太极之理，浑然包罗，古今常玄，诸帝王圣贤仙佛，万经千典，只是明此理，成此事而已。吾系子为元中，火之正气。火，黎明相也，故主文昌；火，又烈性也，故主武曲。文主仁，仁守忠孝；武主义，义守廉洁。为是举天下万事皆为圣贤先佛，此有昼无夜，有阳无阴，绝无之理也。自战国以来，吾出仕匡君救民，不得已以公善之心忘事，此桃源今之所以现身说法也。奈何世之人，真性不密，邪僻用心，见无平常之言，不曰圣人不出此交金语，则曰圣人不出此浅近语。呜呼，势必欲无重作五经，呆世之至于贤不孝，皆尽读之乎。不读此也，现在身列文儒，亦妄行止薄。吾因周子领领持诵多年，只得注解明白，如再有善行诋毁者，轻则令温火灭之，重则命周仓斩之，无悔。明圣经，本系孟与玉泉四僧，僧醒而传述。首句汉汉，上依汉字，乃代名，即大汉也，汉寿亭，系立名也。其先嘱咐人人诵此经者，是以孝念心动人心也。中言经中冲日月，意气贯乾坤，即孟子所谓三呼天地也。曰念赤须长者，即大学所谓心广体盘，孟子所谓罪念盎背也。至投胎转劫之说，儒者不言，不知世道两门，并非无据，是历察古今，借尸还魂，临可转寄，亦勿入胎，岂少也哉？吾言在列国，在汉，与在唐宋之言，实非狂也。诸君是对何之？在四章言中，文武臣僚皆当敬体，则是三代以上之臣也，魁龙一高其人也。言孝，则曰不解衣不食，则是善其门，文王其人也。滴水还原，孙幼孝子，则子孙保之；
大顺其人也说到二十四孝，古今朝如日月，隔天地，动鬼神，岂非确然可惧者哉？连在周礼以六纪未定，时从义自终身，故谓愚昧者痛斥。而连泉倒水，举一二而以阔之也。节如竹，竹有云也；如月，月有度也。非云则混，非度则昏。古今大节不愚者，愚亦殆尽。后遣诸神鉴察，以时素应，无亦大备国心。以我未交，我故不辞；以我未遣，我亦不辞。但愿人人从此交言遣言作去，一一果自信于心中，然后探元妙之理，入上圣之班，无亦不怪，而且快然也。将此语者灵官传世之之，为此数告周凯人等，一心体此，以心应心。心在人中，日在天上，轻哉勿呼。弥勒真经。佛说弥勒救苦经，弥勒下世不非清领宝齐鲁灵山地拈花印证考三圣，落在中原三星的大正四川王桃心天真收元挂圣号等待时至点神兵，云雷震开雾几土天下神鬼不安宁，亲在人天中华母九连圣教归上乘，天花老垂玉线收元显化在古东南北两极，连宗序混元古册在中央，老将下通天窍无隐山前对河图，因而要想归家去持念当来弥勒经，用心持念佛来救朵朵金莲去超生时的西来白羊子香而点铁化成金，每日至心常持念三灾八难故来亲，要想成佛请礼拜常持聪明智慧心，休听邪人胡说话，劳衰一马念无声，老将下真天咒用心持念有神通，满天星斗都下是五方列仙，下天宫各方城隍来对号报是灵童查得清，三观慈悲大地主赦罪三曹救众生救苦天尊来救世清点文不接地神，八大金刚来护法四位菩萨救众生，紧领三十六元将五百灵官紧随跟，扶助弥勒成大道保佑香儿的安宁北方征五位将帅清点红法显神通，扯起造旗遮日月头顶森罗七宝星威震北方位帅手速清诸恶挂甲兵，搭救猿人香儿女火光落地化位成四海龙王来助到各驾祥云去腾空，十方天兵护佛驾保佑弥勒去成功弘扬了道归家去，转到三阳弥勒尊吾皇敕令记下身收服南阎归正宗来往造下真言咒传下当来大藏经，因而刹女常持念邪神不敢来近身，持念一遍神通大持念两遍的超生，持念三遍神鬼怕亡两邪魔化位成修持节内寻路径念起真言归佛令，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时候清净经，老君曰大道无形身育天地，大道无情运行日月，大道无名常养万物，无不知其名，强名曰道。夫道者，有清有浊，有动有静，天清的浊，天动的静，男清女浊，男动女静，降本流末而生万物。清者浊之源，动者静之基，人能常清净，天地悉皆归。
夫人神好亲而心扰之，人心好静而欲牵之，常能遣其欲而心自静，成其心而神自清，自然六欲不生，三毒消灭，所以不能者，为心未成，欲未遣也。能遣之者，内观其心，心无其心；外观其行，行无其行；远观其物，物无其物。三者既无，唯见于空。观空亦空，空我所空，所空既无，无无亦无，无无既无，湛然常寂，寂我所寂，欲岂能生？欲寂不生，即是真境。真常应物，真常的性，常应常静，常清净矣。如此清净，渐入真道，即入真道，名为得道。虽名得道，实无所得，为化众生，名为得道。能悟之者，可传圣道。老君曰：上士无真，下士好真。上德不德，下德执德，执着之者，不明道德。众生所以不得真道者，未有妄心。既有妄心，即惊其神；既惊其神，即着万物；既着万物，即生贪求；既生贪求，即是烦恼。烦恼妄想，忧苦身心，便遭浊辱，流浪生死，长城苦海，永失真道。真常之道，悟者自得，得悟道者，常清净矣。百孝经，天地众孝，孝当先一个孝字，全家安，孝顺能生，孝顺子，孝顺子弟必明贤。孝是人道第一步，孝子谢氏即为先，自古忠臣多孝子，君选贤臣举孝廉。尽心竭力孝父母，孝道不独讲吃穿，孝道贵在心中，孝孝亲亲则莫回言。习乎人间不识孝，回心复孝天理，还诸事不顺因不孝，怎知孝能感动天。孝道贵顺无他妙，孝顺不分女共男，福禄皆由孝字的天，将孝子另眼观。人人都可孝父母，孝敬父母如敬天，孝子口里有孝语，孝父面上带孝颜。公婆上堂能尽孝，又若孝来又若贤女的书名，先学孝三从四德，孝在前。孝在香港人亲近，孝在家中大小欢，孝子逢人就劝孝，孝化风俗人品端。生前孝子身价贵，死后孝子万古传，处世唯有孝力大，孝能感动的和天。孝经孝文法，孝劝孝父孝母孝祖先，父母生子原为孝，能孝就是好而难。为人能把父母孝，下辈孝子照样还扛上，父母不知孝不孝，受穷莫怨天。孝子面带太和相，入孝出涕自然安，亲在应孝不知孝，亲死知孝后悔难。孝在心，孝不在貌，孝贵实行不在言，孝子齐家全家乐，孝子治国万民安。五谷丰登皆因孝，一孝即是太平年，能孝不在平和，富善体清心是孝难。兄弟和睦即为孝，忍让二字把孝全，孝从难处见真孝，孝容满面成清颜。父母双全正一孝，孝思观寡亲引单，赶紧孝来光阴快，亲由我孝受由天。生前能孝方会孝，死后尽孝徒枉然，孝顺传家孝是宝，孝性温和孝未干。羊羔会乳上知孝，乌鸦反哺孝亲言，为人若是不知孝，不如禽兽时可怜。
百行万善孝为首当之孝自是根源念佛行善也是孝孝丈佛力超九天大哉孝乎大哉孝孝以无穷孝无边此篇句句不离孝离孝人文颠倒颠念得十遍千个孝念得百遍万孝全千遍万遍常常念消灾免难百孝篇